我们这个到时候隔板今天都要把它放好。架起塑胶隔板，仔细量测桌与桌的距离要维持1.5公尺宽度。原本容纳50人的用餐区减半成25人，餐厅内用的防疫规范一再演练，要准备迎接顾客回流。这两个半月每天都在赔钱啊！我们的外送做得很好，甚至上了严选，可是外送费抽我们30%。我们等于每一晚几乎都只是在做一个流水而已，我们并没有赚到什么钱。本土疫情升温，让业者苦不堪言。60年的餐饮老店也只能靠外带苦撑。这样的惨况，全台各大商圈无一幸免。全台三级警戒2个多月，很多店家的生意都非常的惨淡。像是在东门永康商圈这边呢，从6月到现在，已经有15家店关门歇业。现在逐步解封之后呢，业者也期待可以迎来报复性消费，而以行政院纾困特别预算来看，还剩下1600亿，所以也打算再推出振兴券来促进消费。而去年呢是推出3倍券，现在打算再加码推出了5倍券。不过这对店家来说有加成的效果吗？去年的经验是有一定的帮助，可是其实效果真的没有那么大。你说提升业绩5%吧？商圈业者对振兴券感受不大，但看看经济部的报告，2020年发放的3倍券，截至2021年3月31号，满额回馈大约1764万人，累积消费达到102亿元，平均每人消费5785元，预估可以达到1300多亿的经济效益，终止连续5个月的经济负成长，年增2.5%。如果再加码成5倍券，吃出的金额可能将逼近1100亿元。其实它就是我们花1000，政府给4000嘛，所以政府补助是一个人是4000块。那如果我们用2009年的消费券来看，当时候是花出了大概是800亿，然后产生的效果大概 GDP 的0.2到0.6，所以如果我们这次用1100亿去算的话，那大概会让 GDP 成长率会增加0.3到0.9左右。相较去年疫情影响，这次三级警戒内需消费更紧缩。专家分析，振兴券也得真正挹注在受创业者身上，让五倍券有真正的5倍加成效果。3倍券平均起来将近有1.9倍的一个扩大的一个消费支出。政府打算推5倍券。或者是更高的一个消费券的一个比例，肯定对于整个消费市场是有帮助的。在推动这样子的一个消费券的过程当中，也能够完善台湾的电子支付系统，会维持5000块的5倍券。那另外呢，根据艺文产业啊，我们需要加强的可能有艺方券，或者是运动产业最近比较萧条的有一些动资券，都有可能来增加消费。关键还是在于产业上的补助，尤其像我们讲餐厅啊、夜市啦、啊、会展啊，然后旅游啦、啊、还有电影院啊，这些个别产业的补助的效果如果能够出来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其实就可以达到目的。专家强调，可以考虑依照受创产业别做振兴，毕竟振兴券用意是刺激消费，该怎么让钱花在刀口上，才能对业者、对民众都有帮助，仍得审慎评估。TVBS 新闻华政森刘君台北采访报道。请大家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。